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参观一下澳洲珀斯的地标性建筑物之一——珀斯钟塔，也被称为天鹅钟塔。它位于西澳大利亚州州府珀斯的市中心，也在伊丽莎白码头东侧的巴拉克广场旁边。珀斯钟塔位于天鹅河畔，紧邻 Stirling Gardens。这座钟塔呢，它是建于2000年，其左右翼犹如一双天鹅翅膀，造型独特，已经成为珀斯的最著名地标之一。基本上全世界的各地观光客来到珀斯，这个都是他们的观光目的地之一。钟塔有3个观景平台，游客可以到这里观看敲钟仪式，或者从地面仰卧欣赏这一座别具一格现代设计的钟塔。整个混凝土钟塔层高82.5米，表面以玻璃和钢筋覆盖。钟塔是在庆祝1000年的来临而建的。塔内共收集了18座大钟，其中12座来自伦敦的圣马田教堂。这些大钟是仅有离开英国的皇室之钟，并在库克船长从澳洲归来时再度敲响，庆祝他平安抵达家园。现在塔内挂的钟是18世纪重新铸造的，作为送给珀斯的礼物，庆祝澳洲建国200周年。其6座大钟则是以西澳开采的矿石铸造而成。在钟塔的6楼，天气好的时候，旅客可以走到户外平台上欣赏珀斯市景以及天鹅河的美景。由于疫情的关系，现在钟塔的开放时间是周4到周日，每天的早上10点钟到下午的4点。在钟塔的最顶层还有26个小铜钟，我们可以通过投币并进行电子菜单选择想要听的曲目。在每周4、周6、周日的中午12点钟到下午的1点，都会有乐师在现场进行敲响挂钟进行演奏。旅行者可以不用进去钟塔，就可以听到美妙的钟声了。钟塔的一张成年人门票是10块钱，4岁以下的小孩是免票入场。4岁以上的话是7块钱。如果你需要有人讲解的话，那么门票是18块钱。然后4岁以下的儿童依旧是免票，4岁以上呢，收费就变成9块钱。By the way， 如果你有心爱的人，就把他拉到这里来，买一把锁，把你们2个一生一世的锁在一起吧。